万岁，老臣冤枉，冤枉，请为老臣做主啊！昨日夜里有人私闯宫禁，留了这字条夹在奏章里，简直是无法无天了。进进出出宫闱，如入无人之地。臣有罪。太师府的事儿，在此先告一段落。开封府全力侦查私闯宫禁之人。臣遵旨。相爷，卢义士带着蒋平、蒋义士回府了。哦，请他们到书房叙话。是。草民卢芳、蒋平参见相爷。二位义士，快快请起。太师千岁！太师千岁！滚！滚下去！快滚！太师吉祥！太师千岁！闭嘴！太师吉祥！滚！太师千岁！你给我闭嘴！怎么了？老爷刚从宫中回来，发了很大的脾气，连杯子都摔碎了。姑爷，你还是别惹他了。下去吧。小婿参见岳父大人。滚出去！我谁也不见。岳父大人息怒，小婿有要事相不商。听！不听！恭喜！恭喜！恭喜！太师千岁！闭嘴！太师吉祥！岳父大人，其实这宫中之事啊，小婿已经听说。那万岁不让包拯再过问太师府死人之事，是为咱们着想。您想，那些家人要是到了开封府，有几个能管住自己的嘴巴？可能那包黑的一句“呀呀呸”，嘿，他们呢就得把咱们这家底儿捅个底儿朝天。如此一来，老夫杀人之事就要暴露无遗了。其实哪有如何呀？您是当今国丈，杀2个家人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哼，就算是公开承认是您杀的，谁又能把您怎么样？要命的不是杀人，是庞景给老夫头上戴了顶绿帽子。那就更用不着放在心上了。岳父大人细想，您这么大把年纪的人，啊，这放着满满的一府妻妾，是吧？这被戴绿帽子才正常，没人给戴绿帽子，他反而不正常。越发的胡说。岳父大人，这平白无故杀了2个人，难免受到非议吧？可这戴上绿帽子，情况就不同喽。是他们先对您不仁在先，后才要您对他们不义。这反会博得满朝文武大臣的同情，尤其是那些戴了绿帽子的大臣的同情。您说是不是这个道理？岳父大人，小婿还有一个好消息禀报。讲，我已经查到吴蜀的下落啦，在哪里？就在开封府内。好你个包黑子，他这是监守自盗啊！不仅仅是监守自盗，是官匪勾结、欺君妄上、图谋不轨。我这就去禀告圣上。消息可属实？岳父大人放心，小婿已经安排人日夜守候在开封府的前后门外，只要这吴蜀从里面出来，马上上去拦截。就算是拦截他不住，咱们呀也给他闹个满城风雨。是，对，让世人都知道吴蜀就在开封府内。太师啊，这吴蜀
真躲在开封府里吗？万岁，只要派御林军前去开封府一搜便知。这包拯深知礼法，怎敢做出如此大胆之事呢？老臣敢用身家性命担保。你这么有把握？老臣已派人守在开封府前后，他们若要出来，我会立即拦截。小路子，奴婢在。前去开封府传包拯来见。奴婢遵旨。简班。潘爱卿啊，在。你即刻赶往开封府外，守在门外稽核一下，看看这吴蜀是不是确实在里头。如果属实的话，你就守在外头别动，有你出面，谅他们也不敢放肆。万岁，那吴蜀皆是无恶不作的亡命之徒，连皇宫里都敢撒野，恐怕不会把老臣放在眼里啊。他们要敢对你撒野的话，朕准拿包拯开刀。对，他们要如果敢对老太师下毒手，万岁就杀了包拯，替老太师报仇。胡说！是让太师给朕一个诛杀包拯的理由。万岁，老臣实在是不敢与那帮亡命之徒拼命啊！朕并没有让你去拼命，只是让你前去稽核一下，看你下的。万岁的意思，老臣明白。可是我这样吧，朕派一队御林军陪你一同前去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谢万岁。相爷，王公公到了。哦，大堂奉茶，我说话就到。哎，不用了，包大人。王公公，皇上有旨，臣包拯接旨。传皇上口谕，宣包拯进宫见驾。臣领旨谢恩。包大人呢？小的告退。包大人呢？刚才庞太师进宫禀报，说吴蜀就藏身于开封府内，万岁不相信，才叫你进宫问个明白。这个，包大人呐，万岁只是叫你进宫面圣，又没有叫你立马就去。你可以先把一些家务事处理清楚了，再进宫也不迟啊。奴婢告退。恭送王公公。各位，相爷来了。哦，相爷，朱医师，包大人，免礼。朱医师，恐怕你等要速速离开这开封府啊！包大人，这是怎么了？陆医师啊，这开封府恐怕不是你等久留之地啊。恕包某接待不周。王朝啊，在，替本官送客。是。速速送卢医师他们离开吧。好。哎，你们说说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是庞贼逃到宫中去状告包大人，说你们吴蜀就藏在开封府，皇上传旨，让相爷速到宫中面圣。包大人是为了让我们一走了之，好让庞吉抓不到把柄。我不走，俺不走。在这相爷府，俺天天有酒喝嘞。俺也不想走，这里的馒头比外边的好吃。老三，先出去，出去以后，大哥让你天天喝酒。事不宜迟，诸位请马上动身。恐怕没那么容易吧？你们把皇上和庞吉当傻瓜呀？他们恐怕不会让我们这么痛痛快快的离开。四爷说的极是，那庞贼一定早已在府外布满人马。那有啥可怕的？我跟我家母老虎打头阵，大哥四弟，你们手屁股冲出去就是了嘛。就是，
俺母老虎的手啊，早就痒痒了。各位兄弟，不是我蒋平吹牛，我江南武侠武艺高超，我们要想走，谁都拦不住。但是我们不能走，我们要走了，包大人躲哪去？他总不能走吧？哎呀，我怎么没想到这一点呢？包大人是想把这个大事儿一个人自己来扛，好放我们一条生路。可是诸位不走，包大人会更为难。是把你们交给万岁，还是同诸位一道对抗万岁呢？不，好汉做事好汉当，我们不能这样连累了包大人，否则的话，哪有脸去见天下的英雄？自己扛。诸位不走，同样救不了包大人。禀报太师，包拯已成教李府。给我守好了，连一只鸟雀都不能飞出开封府衙，出来一个抓一个，若一反抗，就地正法。是。启禀万岁，奴婢回来了。包拯呢？随后就到。小路子，你看这包拯敢不敢欺君罔上，私自放走这吴蜀啊？回万岁，奴婢以为包拯不敢。错了，我认为他敢。这些江湖中人呐，什么都没有，就心中藏着一个义字。到底会不会走，朕可说不准呢。万岁圣明。启禀皇上，包拯到了。传包拯觐见。臣包拯叩见万岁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免礼，谢万岁。不爱卿，臣在。有人举报这吴蜀就藏在开封府内，可有此事？启禀万岁，确有此事，不过不是吴蜀，是三蜀。娘娘，怎么样了？包大人已经进宫面圣，万岁在御书房问话呢。问了什么？包拯又是如何回答的？回娘娘，奴才还没打听到。那你跑回来干什么？再去，有了确切消息，马上回来向本宫禀报。是。启禀万岁，臣已查明，大闹太师府的乃是韩章、徐庆、蒋平三人，但是这三人并没有杀人。臣也查明，在皇宫提尸并且杀害郭安的，只是白玉堂一人所为。那你打算怎么处置？这蒋平、徐庆大闹太师府，扰乱京师治安，念他们投案自首，每人杖责50，驱逐出京城。至于韩章，待捉拿归案之后，另行处置。可得以行刑？臣正要行刑，忽然接到万岁圣旨，臣已把此事交与王朝，想此时应该行刑完毕，驱逐出城了。白玉堂之案，你打算如何处置啊？待将白玉堂捉拿归案之后，查明证据，另行处置。朕听说这吴蜀个个武艺高强，身怀绝技，朕倒想开开眼界，见识见识。回万岁，所谓绝技，不过是江湖上打打杀杀的功夫，不足挂齿。哎，上一回朕见识了那展昭的功夫，那可是了得啊！比起外头那些卖艺的杂耍，那可是要高明多了。是，不过回万岁，恐怕现在已经是行刑完毕，将他们驱逐出城了。他们已都行刑完毕，估计也走不远。快马加鞭，都把他们追回来吧。
相爷，放心吧。卢义士他们走了吗？没有。为什么？他们不肯连累相爷。哦，你去请他们到书房相见。哎。王公公，太师辛苦了。公公也是为打探吴蜀的消息而来吧？只是还没有任何动静。太师不用再守株待兔了，他们是不会出来的。皇上已经降旨，让他们明天早上跟着包大人进宫面圣。啥叫进宫面圣啊？哎呀，就是见到皇帝。那皇上能不能管老仙儿一顿酒喝呀？闭嘴，不得胡说。想我大宋朝自开国以来，一直是内忧外患不断，急需像诸位这样的仁人志士来为朝廷效力。可惜现在朝廷上是奸佞当道，贤路堵塞，真正的英雄却都埋没于草莽啊！包大人，有道是位卑未敢忘忧国。我兄弟虽然是混江湖的，却知道些民间疾苦、春秋大义。那奸佞窃居朝堂，他终究是奸佞。英雄埋没草莽，我们还是英雄。可最让我痛心的，正是你们这些草莽的英雄啊！相爷，既然万岁已经知道许义士和蒋义士已然领罪杖责，那他们的事情已经了结，万岁应该不会继续追究。王朝说得对，卢义士啊，我看你还是带着徐义士和蒋义士速速离开这里吧。大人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不能只顾自己，居大人而不顾。我不走。那老兄我也不走。相爷，明日我等随相爷进宫便是。明日进宫，吉凶难料。相爷，你就别为我们操心了，管他是凶是吉，是福是祸，就当我兄弟咎由自取吧。万岁，臣妾听说，那大闹皇宫的贼子就藏于开封府内。万岁为何不降旨捉拿，反而让他们进宫面圣啊？那爱妃的意思是，朕该如何给他们定罪啊？私闯皇家禁院，杀人提尸，大闹太师府，谋财害命，桩桩件件都是死罪呀。私闯皇家禁乐，杀人提尸，此乃白玉堂一人所为。那徐庆与蒋平只是去了太师府，并没有谋财害命。哎呀，可是万岁，包拯已经将那徐庆和蒋平杖责50，驱逐出京了吧？哎呀，就打了50个板子啊！万岁啊，万岁！那包拯分明是故意重罪轻判，小打大帮忙。望万岁明察。即使现在交给其他人再来重审，二人的刑责也构不成死罪。哎呀，万岁万岁！爱妃，你放心吧，这个世上只有没有犯罪的人，没有找不出罪证的人。啊，万岁是要姑息养奸，等他们恶贯满盈了。再杀不迟。你是我的爱妃，只要谁敢跟你过不去，就是跟朕过不去。万岁！来来来
来，卢义士、蒋义士，俺敬你们一杯。哎，不敢不敢，小民敬四位爷。哎呀，别在那儿小民的了，等明天进宫啊，好好给万岁露两手，没准皇上一高兴啊，就像展昭似的，哎，封个什么4品啊、5品带刀侍卫，这小民进去，大人就出来了。哎，赵四弟说的是啊，说不定啊，万岁还真就封你们个一官半职呢啊！我知道四位爷想宽慰我们的心，如果我们明日进宫能够活着出来的话，那真是上苍的眷顾。哎，我们岂敢有什么非分之想？大哥，人家兄弟们敬咱们酒，你说这些不咸不淡不生酸死话。兄弟们啊，我没别的意思啊，我就说礼尚往来嘛啊，人家敬了咱们也得敬人家。刚才这个赵四爷敬我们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敬你一下啊！哎，咱们是你来我往，咱们喝了这杯啊，再喝3杯啊！来，走！我说，卢义士啊，俗话说得好，这是福不是祸，是祸他躲不过，该死面朝天，不死他又过年。这临行前的死囚，他都有那个断魂酒呢，你又何必多想呢？咱们呀，就是喝起来，高兴。哎，老四，有你这样劝人的吗？啊，罗爷，我四弟不太会说话，来，我敬你一杯。不是，我这说的都是大实话呀。哎，王上兄弟，对，这个赵四兄弟说的对啊，我就喜欢实话，什么生不生、死不死的，我告诉你，那是今朝有酒，咱们今朝对，来吧，来，喝了这杯还有3杯，来，喝个够。众爱卿，可还有任何奏本吗？若无本，包爱卿、庞太师殿外候传，其余人退朝吧。退朝，恭送万岁。我再重申一遍，你的手下的人都给我瞪起眼睛，竖起耳朵。万岁喊拿人时，定要在第一时间将人拿住。一旦失手，万岁有所闪失，你我都脱不了干系。啊，公公放心，末将始终守卫在万岁爷的旁边，寸步不离。走。包爱卿，臣在。卢芳等人可带到？回万岁，已经到了，正在宫外候着。传。传卢芳等人觐见。参见皇上，卢芳、徐庆、蒋平带到。罪民拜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谁是卢芳？罪民卢芳。谁是徐庆？大胆狂贼！万岁问你话，你不但不答，反而用手指鼻，真是目无之父，罪大恶极。回万岁，这徐庆乃是一浑人，不懂礼仪，望万岁恕罪。再不懂礼仪，再是浑人，也不能把话都说不出吧？万岁稍后，待臣问问。徐庆，为何万岁问你话不回答？吐了，回话。是他们不让老兄说话的。什么老兄？罪民徐庆。是他们不让罪民徐庆说话的。先称万岁。哎呀，那个先称万岁，是他们不让罪民老兄说话的，所以这嘴里才镶块铜钱的。为什么要衔一枚铜钱呢？他们怕老兄不是老兄，罪民徐庆不会说话，怕皇帝老儿听了不高兴。不随你。浑人，大胆狂徒，敢称万岁为皇帝老儿，如此，普天之下，恐怕就你徐庆一人敢称朕为皇帝老儿。这样吧，
你不用再闲着那铜钱了，不管你说好说歹，朕都赐你无罪。谢皇帝老儿。你就是蒋平？参见皇上。万岁，你看这蒋平身材矮小，形容猥琐，简直就是一个临近死亡的病夫。蒋平，你有何能耐让万岁一官呢？庞太师，我听你这话就觉得特别没有道理。哎呦，庞太师，您是文化人啊，您知道啊，这个秤砣虽小，能压千斤。咱们不是狗拱牛粪呢，比谁堆头大呀？有人长得虚胖，跟衰泡似的，有什么用啊？啊，走路挡风，穿衣废布，进食无功，那叫虚胖。和这些人比较起来，蒋老四那也算是紧缩的精华。蒋平，既然你自命不凡，一会儿就好好的露两手，让朕开开眼界啊！皇上，您有所吩咐，罪民敢不遵命。但是，罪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。大胆！你有什么资格敢和万岁讲条件啊？太师，行，只要你的请求是合情合理，朕可以考虑考虑。皇上英明，皇上，我江南武艺在江湖上鼎鼎大名，求皇上撤除展昭那御猫的称号。这御猫的称号只是这一时兴起，随口说说罢了，并未正式册封，也未昭告天下，所以并不存在取不取消之事。况且这展昭已经革职为民，驱逐出京了。啊？那皇上，展昭他虽然被革职了，但他这名声已经天下尽人皆知了呀。好吧，好吧，那朕就取消他这御猫的称号吧。哎，多谢皇上，谢皇上隆恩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你们都起来吧。包爱卿，臣在。这献祭何时开始？谁先来啊？遵旨。无妨。罪民在，有何绝技向万岁献出？哦，万岁爷，罪民卢芳从小生在江边，靠打鱼为生，时常碰到船上蓬索断裂之事，所以罪民练就了一身抓竿系索的本事。他人戏称我为钻天鼠。好。那儿有一根桅杆，上头有那个旗语与那桅杆纠缠不清，你可能上去将它解开。罪民可以试试。好，那就去吧。谢皇上。大哥，小心啦！身子骨还行啊，小意思。老大，可以啊！罪民献丑了，真不愧为钻天鼠啊！谢皇上。接下来该哪一位了？哦，徐庆。徐庆，哎，老兄在呢。罪民。罪民，罪民在。万岁问你有何绝技？罪民徐庆，打小就练就了缩骨功，曾在那献公岛啊，一口气连钻了18个孔洞，江湖人称穿山鼠。缩骨功，朕倒真想瞧瞧。遵旨，上所具。上所具。别闹！娘娘，
外面献祭之人都已经进行多久了？惠娘娘，小的奉命在此看守宝蟾，从未敢离开一步，所以对外面的情景，小的确实不知道啊。你偷偷出去看看，看看他们还有多久。待到快结束了，你赶紧回来向本宫禀报。本宫有事要见万岁。可是娘娘，奴在这儿，这有本宫帮你看着呢，你怕什么呀？这，快去。是。皇上，罪民徐庆开始了啊！嘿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嘿嘿。哈哈，这回我知道，应该说万岁久仰久仰。接下来该那蒋平了吧？蒋平，小民在。万岁问你有何绝技？草民会水呀，那不是草民吹牛啊！江湖上草民水性敢称第二，无人敢称第一。草民能够在水里住宿月余，啊，根本不上岸。哦，小路子，奴婢在。取金蝉。是。见过王公公，下去。是。果然是奇宝啊！给蒋平交代。宝啥玩意儿？此乃祥瑞之物。蒋医师可要多加小心了。哦，我小心了。哎，干嘛？嗯啊，这就是大蛤蟆嘛！万岁！今日进宫进得匆忙，未曾带得装备，可否借一水靠？哎，怎么死了？我没捏他呀。不好，有人想暗算四爷。都入水那么久了，还不出来？对呀，这蒋平貌似病夫，他怎么可以憋气憋这么久啊？哦，启禀万岁，臣听说这蒋平不但能在水中憋气，还能在水中瞪眼视物，甚至打斗厮杀。打斗厮杀，吹吧！这憋气憋了这么久，这要是憋死了怎么办呢？憋死了也是他自找的，谁让他大话连篇？哎，太师此言差矣。当今万岁乃是至诚至善的正人君子，他替蒋平的性命担忧，正是万岁爱民如子的真实写照。
万岁，那宝蟾乃是赵氏国运的祥瑞之物，如果真让那蒋平给那对国运可大大的不利，是罪不容赦的。老四啊！哎，万岁！宝蟾顽皮得很，小民。太师，宝蟾怎么样了？万岁！宝蟾给摔死了！万岁饶命！万岁饶命！臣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啊！万岁饶命！万岁饶命啊！万岁！万岁！臣罪该万死！娘娘千岁！娘娘千岁！快救老臣！女儿，你快救为父啊！为父，快没命了！快救救爹爹呀！啊！怎么？你是说，那宝蟾在你手里的时候就已经死了？当时小明，我第一个念头就是，有人这是要下毒手，要我兄弟几个的命啊！莫非皇上真的动了杀机？事不宜迟，你们马上收拾东西，立刻离开汴梁。相爷，我们倒可以马上离开汴梁，可是万一万岁爷怪罪下来，相爷您，万岁还没有下旨要将你们如何，本官有权独断。诸位，相爷所言极是，在万岁还没有任何旨意之前离开东京，方为上策。即便日后万岁降了旨，而你们兄弟早已经离开了东京，万岁是不会把相爷怎样的。相爷，外边来了位岳公子，要见王护卫，这都来了好多趟了。万岁，臣妾还有一大胆猜想，但有话就说，别说一半就噎住了。万岁，臣妾是猜想，兴许那宝蟾在蒋平手中就已经先死了。你怎么知道他就已经先死了呢？臣妾是猜想。这明明亲眼见到那宝蟾跳到太师身上去的。江湖中人惯用暗器，可以暗中发力，将那宝蟾弹入太师身上。可这有什么真凭实据啊？万岁，臣妾的爹爹是冤枉的呀！朕又没有治他的罪呢。臣妾替爹爹谢过万岁。他们只是闹了太师府，构不成死罪，所以朕才让这蒋平下水去捉金蝉。谁想到他还真能捉住了，活活的弄死了朕的一个祥瑞，真是恼人。万岁，难道就这样放过他们？那倒也不会。小路子，传朕口谕，封卢方、徐庆、蒋平三人为6品带刀校尉，奉职于开封府。着令开封府全力追查韩章、白玉堂2人的踪迹。是。慢着，是查缉，不是缉拿。奴婢明白。去吧。